我是理查叔叔啊，刚刚讲了扫弦，我们讲的不是刚刚讲了一个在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强调的是三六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啊。但他那我刚刚那个时候弹的是闷音，他是这样。好，但如果不闷呢？不闷也可以，不闷会有点吵，但是。它不闷的话，你就要轻一点，用拨片这个薄一点的拨片轻一点。好，你要区隔出低音部跟高音部，你不要每一下都一样，这太吵了。就是低低高低低高低高低低高低低高低高低低高低低高低高，一二三四五，错了，一二三。三六八是高音部，其他都是低音部。这样的话，其实这个是还是难度比较低的，我都是上往下的，如果还要接上上的话就更复杂。好，就可以加很多花巧的东西了。这个我拍了一个系列叫做像鼓手一样思考弹吉他，你可以微信喊我一声，我就发那个目录给你。那如果你只按从上往下，就你可以试试看简化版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三八不是三六八啊。像这把其实是一把40寸的吉他，它其实理论上不太适合扫弦的，但其实都是理论上的，就是说你如果扫得够好，随便都可以了。你拿一个好一点、薄一点的拨片，然后扫的时候看你是要闷的还是开放的。不论如何，你心里都要有个 B box， 咚咚哒哒，咚哒咚哒，咚咚哒，咚咚哒咚哒。好，好吧，就这样了，拜拜。